欢迎继续收看丹麦版《荒野独居》第4季的第3集。时间来到了第5天，艾达一大早就哭诉着，营地到处都是蚂蚁。Spist af myrer hele natten. Det har gjort så das, og det har bare været så træls。根本没法休息，脸上还被蚂蚁给咬了几个包。艾达不得不把睡袋搬到湖边来休息了。这几天艾达都没捕获到鱼。休息一会后，他决定把节目组给的鱼钩都拿出来，绑上鱼线，准备放手一搏。斯蒂娜已经快坚持不住了，整整5天都没吃上过肉，靠些浆果维持到现在，也快到了极限。他准备再查看一下收获，如果还是一无所获，就只能提前打道回府了。他颤颤巍巍地来到湖边，终于在第5天的时候，3 fisk, 2 små og en lidt større. Yeah。还是被老天给留住了。现在就是烤鱼的时候开始了，一口鱼肉下肚，失落的心瞬间就得到了满足。这几天大起大落的经历，让斯蒂娜下定决心回去一定要对家人好些。杰斯伯庇护所即将完工，现在他在考虑壁炉和门放在哪里好。正在这时，昨晚那只驼鹿又出现了，正在湖里悠闲的玩水，这老在眼前转悠。杰斯伯也在考虑是不是开始猎鹿计划。饥饿的艾达也打起吃树根的主意，他找到一种不知名的树根，准备回去炖汤喝，放在火上熬制了半个小时，一口下去感觉还是咬不动，只得勉强喝几口水了。看来希望还是不能放在这上面。艾达做了3脚支架，把第2张网也布置下去。当一个人吃不饱的时候，能想到的办法一个都不会放过。米格尔日子过得最轻松。来到小岛后，他一直在放飞自我，饿了就吃点浆果，没事不是在山上转悠，就在湖边发呆，仿佛就是来体验生活的。金姆今天是个好日子，经过几天多的努力，成功收获到一条大鱼。Yes sir. Fedt. Det er fedt. Jeg takker。看来他选中的地方还是不错的。最得意的是杰斯也捕获到一条大鱼。杰斯伯每天都坚持打坐，今天终于被他给召唤来了一条本季最大的鱼。看这大个头，估计是吃3天没问题的。第6天，一场大雨席卷了挪威荒岛，托尔本营地4周已经到处是积水，营地内也是涓涓细流。托尔本赶忙挖了个排水渠，来把营地的积水引走。奥尔弗雷德的庇护所也出现漏雨，甚至把装备都打湿了。现在奥尔弗雷德不得不加快搭建新的庇护所，虽然是冒雨搭建，但并没有敷衍了事。他说这就是他的拼搏精神。奥尔弗雷德生长在一个大家庭中，家中还有哥哥和妹妹。他引以为傲的就是这件童子军的衣服，上面有在各地训练过的记录，野外生存能力也是在童子军中学到的。金姆庇护所也满是积水，营地旁的山坡也变成了泄洪口。现在金姆只得拆下防雨布往山上迁移了。第7天，基本没食物的斯蒂娜正在感悟人生，此时的她非常想念家人，也在后悔不该离开家人来参加挑战的。饥饿的艾达也化身为了采蘑菇的小姑娘，想着如此艰难的度日，眼泪也止不住的往下流。Jeg bliver lidt sur på mig selv, fordi jeg føler mig bare så forkælet, fordi at。此时节目组的小程快速的驶来，到底是谁要先退出比赛呢？结果先走的是斯蒂娜。Gerne hjem i dag. Jeg vil rigtig, rigtig gerne hjem til min familie. Hvad med din ambition om at vinde? Jeg har bare virkelig meget。第2天，艾玛准备用木棍当作钓竿，她把鱼线缠在木棍上，开心地跑到湖边来一展身手。结果是鱼线竟然没固定好，反而把鱼线丢到无影无踪。Fuck man， hvor dumt kan det være？他不停地为这次愚蠢行动而懊悔，又白忙活了大半天。一旁的艾达又一次哭着出現在鏡頭前，這次又是因為什麼而哭泣呢？原來他把他的鋸子給弄丟了。Det er, at jeg har mistet min sav. Jeg kan simpelthen ikke finde den. 越想越傷心。Her er jeg bare helt alene. Det er virkelig ikke nemt. 他想成为一位女强人，可现在事事不如意。就这样，艾达直接叫来节目组的小船，在第8天就退出2位挑战者。虽然有人已经退出比赛，也有人渐入佳境。这是阿尔弗雷德今天的收获，完全可以封个鱼王的称号。本期庇护所再也不是一根绳子挂上防雨布就了事，大家都非常重视营地的建设。杰斯伯的庇护所也快完工了。
艾玛的营地也到了最后的步骤，现在她要给自己做一张床。虽然出现点小小的意外，但并没影响工作进度，床还是做好了。最后搞点松树枝铺上，就能睡个安稳觉了。挑战进行到了第9天，大雨是断断续续就没停过，这也让选手们的心情都变得浮躁不安。Der er ikke nogen, der kan lide regnvejr. Fatter ikke det? Der er ikke nogen, der fucking kan lide regnvejr ud over planterne, der skal bruge det til deres fucking fotosyntese. Og landmænd. 这种天气也让挑战难度变得更大，连湖水也上涨很多。今天阿尔弗雷德又捕获到3条鱼，刚开始都觉得他是来凑数的，现在突然一下就变成了王者。金姆的庇护所因为位置好，放上几根树干就搭建好了庇护所，现在只需要绑上防雨布就能遮风挡雨了。这时大雨突然又下起来，不过这次竟然是雨加冰雹，看来温度是越来越低了。米格尔也成功收获到上岛的第1网鱼，但吃完鱼的他就开始了想念家人。米格尔的职业是名健身教练，他喜欢带着学员在野外锻炼，因为这样可以很好接触大自然。米格尔说最不喜欢的就是一个人独处，所以从上岛的第1天开始就没安心比赛过。米格尔在来之前也是雄心壮志，他还给自己制定了一个详细的计划。第1周寻找食物。Uge 2, jamen stadigvæk brændelager. Uge 3 vil jeg bygge en kano. Og så uge 4 vil jeg gerne have lavet en计划虽然写到第5周，但内心却一直都在呐喊早点回家。好了，本集就到这里，我们下集见。